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讲一个萌妹子和怪兽大战的故事。话说在我们的世界中，有一群守护世界和平的萌妹子，每当遇到入侵世界的怪兽，她们便会迅速变成猎兽少女。咱们的女主黄丽是个17岁的少女，今天约会她又迟到了，这边白鹿还在催着黄丽赶紧过来。今天是他们参加歌手比赛的总决赛，黄丽上台之前还要吃个饱，平时她就是个吃货，别看着她们是可爱的小萌妹，其实她们还有另一个身份，那就是保护世界和平的萌妹机甲超人。接着两人即将登台时，基地外面的群落机器人发现了一个可疑的老人，老人一回头竟然是一只狡猾的外星机器人，一口唾沫就把群落机器人给报销了。总部立即呼叫白鹿和黄丽，两人还没反应过来就被紧急召唤到了战场。黄丽活泼任性的小萌妹变身铠甲为机甲玉兔，负责主攻对手。由于要赶着回去演出，黄丽见到怪兽还没听他瞎扯淡就开打，不过这怪兽由于行动太快，黄丽时间打不死他，反被他给追着跑。通常这时就轮到白鹿出场了。白鹿温柔的灵妹子变身铠甲是机甲灵猫，拥有小猫的敏捷和冷静，作战时负责侦测并且给予敌人致命一击。通过观察，白鹿发现怪兽的弱点，那就是他的背后，队友朝着他前面输出，那完全就没啥用。最后黄丽一个后背刺入，直接把怪兽给打残。完了之后，黄丽还不忘补一刀，一任性顺便把后面的豪车也一起报销了。这下好了，由于黄丽的冲动又要赔一辆豪车了。大魔王看着自己的小弟被嗝屁，也是相当郁闷。被生活失控了，地球制造的质量真差。于是他准备通过传送门在外星球购买点进口怪兽，再次侵略地球。两人回到基地之后，老大给他们派了一个新的成员红欢，给黄丽打助攻，减少他平时的破坏开销。为了增进感情，老大还特批给三人放了一天假。黄丽看到傻都傻了的红欢，也是相当无语。另一边，大魔王的传送门也开始传送怪兽。这里咱们来看看猎兽少女们平时是怎么训练的。原来就是对着镜子跳舞，这训练方式也是相当奇葩。黄丽为了将功赎罪，怂恿着白鹿主动去寻找大魔王，结果还真被他们找到了一只怪兽。红欢变成机甲熊战士也来增援两人，他的攻击方式就是像灰熊一样的强力输出。大魔王一出场，三人就吃到苦头了，这货自己原来也是一只 made in 外星的机甲人。大魔王不想暴露自己的传送门，提前结束了战斗。完了之后，他们发现了大魔王留下了一颗能量珠，根据对能量珠的分析，大家得知只要召唤宇宙中的玄武战神才能打败大魔王。那为了增强战斗力，三人又开始跳舞，这样跳舞就可以增加战斗力，我也是相当的佩服。不久之后，随着空间门打开，大魔王的进口怪兽终于到了，原来只是些芭比粉的小虫子，他们的母体就是大魔王操控的巨兽。三人几回合下来被虫子缠着，完全无法战斗。这时总部还召唤来了奥特曼，奥特曼在这里的名字叫做玄武战神。趁着奥特曼和怪兽开打，三人也帮着在旁边输出。按照常理，怪兽的弱点就是心脏，不过这货还有防护盾，三人也不废话，对着胸口就是一顿输出。当能量罩被消耗完之后，奥特曼一拳下去直接扎了怪兽的心。看到进口的怪兽也不过如此嘛，还没开始撒野就被打回了太空返修。最后发现玄武战神平时还是个小帅哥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呀，进口的东西也不是那么好的嘛。比如说地球产的奥特曼，那就要比外星进口的怪兽厉害。每天一部小电影，欢迎大家关注西瓜看电影。本次作品来源科幻电影猎兽少女队。